有些案件最可怕的地方，并不在于死了多少人，而是30多年过去了，仍然有人在为凶手辩护。有人叫他恶魔，也有人叫他大侠。如果法律给不了你答案，那你觉得谁有资格替法律做决定？大家好，欢迎回到社会切片研究所。今天我们要讲的不是一起简单的连环杀人案，而是一段让无数人对正义产生怀疑的历史。1986年，黑龙江呼兰，一个名字在雪里被写下，一个人在风雪中消失，他被称为呼兰大侠。时间回到1986年3月28日深夜，黑龙江省呼兰县，室外的气温有零下20多度。这一晚本该是最普通的一晚，很多人已经睡下了，有人第二天要上班，有人要送孩子上学，而他们居住的并不是普通的居民楼，而是公检法的家属楼。换句话说，这里住的都是白天在审讯别人、判决别人、执行法律的人。按理说，这里呢应该是整个县城最安全的地方，但也正因为如此，他们的警惕性反而被悄悄地放下了。凌晨2点多，邻居发现异常报警。当警方破门而入时，整栋楼安静得不正常。52人遇害，没有剧烈挣扎，没有呼救，没有惊动任何人，而几乎所有人都是被一刀致命，刀口精准，角度刁钻，切入颈动脉或直刺心脏。而你要知道，这些人里本身很多就是警察、法医、司法人员，他们比普通人更懂危险，更知道如何反抗。可是这一夜，52个人没有一个来得及喊救命。这意味着什么？不是他们不想活，而是他们根本没有意识到危险已经进来了。更诡异的是，整栋楼的狗都被提前毒死，门窗没有撬痕，现场几乎找不到指纹和毛发，而在墙上用血写着4个字：呼兰大侠。床头还留下了一张纸条：你们吃完原告吃被告，今天轮到你们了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明白了，这不是抢劫，不是仇杀，不是失控的暴力，这是一次被精心设计的审判。而被审判的不只是那一晚的人。案件震动全国，公安部迅速成立了328专案组，从全国9个省调集了刑侦、痕迹、法医专家，参与警力达672人，排查对象超过2000多人。在那个年代，这是极其罕见的阵仗。说实话，当时很多人心里是松了一口气的，因为在80年代，人们对国家机器有一种近乎本能的信任。你再厉害，也不过是一个人，而我们是一个系统。然而，这却是一个非常危险的错觉，因为所有人都默认了一件事情：只要国家认真了，事情就一定会结束。但是接下来发生的事会彻底击碎这种信任。1986年4月6日深夜，就在专案组布防方案实施后的第3天，2名从北京来的刑侦专家在公安局的招待所被割喉。也是在同一夜，3名本地刑警、2名法医和4名家属在各自家中遇害。而墙上依然是那4个字：呼兰大侠。这不仅是继续作案，而是一股强硬的回应。凶手似乎在告诉警方，你们的每一步我都知道。而接下来恐惧开始升级。先是刑警队长在洗澡时被割喉，水龙头都没有关；再是法医老周在解剖室值夜班，被自己的解剖刀刺穿眼球；还有派出所的民警被勒死后吊在了派出所的档案柜上。这些接连发生的案件让恐慌瞬间蔓延。很快，警方在巨大的压力下
抓捕了一名高度符合画像的本地青年。媒体当时高调报道呼兰大侠落网，但是就在宣判的前夜，呼兰县法院副院长一家被灭门，而那名所谓的凶手当时正在看守所。不仅专案组的颜面扫地，也更加剧了整个司法系统的恐慌。而呼兰大侠用一场新的屠杀宣告：你们抓错人了，而且我还在看着你们。至此，呼兰大侠已经不再是一个凶手，他成了一种恐惧的符号。很多人以为呼兰大侠在呼兰作案之后呢，会躲藏起来，但事实却是，从1986年开始，凶手呢离开呼兰，随后呢案件便开始在松花江流域流窜。但他呢并不是随机杀人，在阿城县，一名法院的副院长全家被杀，现场留下字条：你判错了人。后来事实也证实，这名法院副院长曾主审一起强奸案，被告呢持续喊冤，但仍然被判了死刑。结果2年之后呢，真凶落网，这也是第一次凶手明确地指向了冤案。而在哈尔滨，他切断了整栋宿舍楼的电源，用荧光涂料写下了名字，白天看不见，夜里发光。而这一次，他开始留下痕迹，他不只是杀人，而是在刻意玩弄警方的心理。随后，一名派出所所长在家门口被一枪爆头，而警方确认枪支来自此前背到的警用手枪。这是第一次他用枪，但也是这一枪让警方彻底明白，他不是在失控，他是在升级。当所有案件被拼在一起，一个规律浮现出来，所有的受害者都曾参与了1983到1985年的严打，其中多人签署过涉及团伙抢劫案的死刑执行令，而那起案子里后来被证实有人是无辜的。这一刻，一个不寒而栗的结论出现了，他不是在杀人，他是在按名单逐个清算。讲到这里呢，我们先停一下，因为继续往下讲之前呢，有一个问题已经绕不开了。这个人到底是谁？不是名字，不是身份编码，而是在现实生活中他可能扮演过什么样的角色。我们先把目前能确定的线索呢，全都摆到桌面上看一看。已知的线索1：高度专业的行动能力。这个人具备非常明确的训练痕迹，他习惯在雨雪夜行动，会提前踩点，从后窗侧门进入，一击致命，绝不补刀，从不在现场逗留。这些行为呢，不像是街头犯罪，而更像是被反复训练过的流程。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他很可能接受过一种环境，在那里效率比情绪重要，撤离比结果重要。已知线索2：对司法系统的内部熟悉。他知道谁参与了专案组，谁值夜班，谁住在哪儿，谁曾签署过什么样的文件。而这些信息是在没有互联网、没有公开数据库的年代。这意味着2种可能：他曾经就在这个系统里，或者他曾被这个系统深度接触过，而且不是一次。已知线索3：杀人动机极度克制，这是最容易被人忽略的一点。他杀了很多人，但是几乎呢从不滥杀，不抢钱，不制造无意义的伤害，目标高度一致，杀完就走。这不像是情绪失控，而更像是执行一份已经想清楚的清单。这些线索呢，本身不能告诉我们答案，但是它们可以排除掉很多的不可能。可能性1：退伍侦察兵。为什么很多人会怀疑他是侦察兵呢？理由也很简单，行动方式高度的军事化，熟悉冷兵器，使用枪支时呢精准冷静，能够在极端的环境中连续作案。而且在80年代，有大量的复员军人并没有得到良好的安置。如果呢他在严打中失去过至亲，而且又亲眼看到过冤案的发生，那么这套逻辑呢是说得通的。但是问题是，军人真的会选择用这种方式对抗整个司法系统吗？军人服从秩序，
而他选择的是摧毁秩序的象征，这之间存在着张力。可能性二，司法系统的边缘人，比如说辅警、法警、后勤人员，或者曾经被清理出系统的人。他们的优势呢，在于知道内部的流程，知道人员信息，了解制度漏洞。但是问题呢，也同样的明显。他们是否具备如此高强度的潜行和杀谬能力？这不是一次冲动，这是长达2年的高风险行动，而普通的内部人员未必扛得住。可能性3，严打冤案的幸存者。还有一种可能，反而最少的被写进报告，他不是在替别人复仇，他是在替自己复仇。也许他本人曾经站在被审讯、被宣判的位置上，也许他没有死，但是他所相信的一切已经在那个阶段被彻底摧毁。这种人呢，往往会发展出一种极端的心理，既然你们用程序杀人，那我就用程序审判你们。但是问题在于，一旦他这样做了，他自己也已经站到了程序之外。这可以解释他的冷静克制，以及对审判形式的执念。但问题是，一个普通的冤案幸存者真的能够做到这种程度吗？无论哪一种可能性，都有一个共同点，他不是为了逃脱法律，他是从一开始就已经不承认这个法律了。他留下名字也不是为了出名，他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他所做的在他眼里不是犯罪，而是纠错。所以到这里，我不想给你答案。我们能确定的只有这些事实。但如果是你，在这些线索面前，你会更倾向于哪一种可能？一个被制度抛弃的士兵，一个被清理出系统的内部人，还是一个在冤案中幸存下来，却再也无法回到正常世界的人？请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。随着案件的传播，民间开始神化他。他只杀坏人，他不碰老百姓，他是替天行道。这些传言未必是真的，但是他们说明了一件事：当法律无法伸张正义，人们就会开始为暴力寻找道德理由。1988年初，一名曾反对严打扩大化的退休公安高官被杀，这是最后一案。此后，呼兰大峡彻底消失，卷宗封存，专案组解散。它像一场风雪，来时天地变色，走时没有留下脚印。呼兰大峡或许只是一个代号，但这个代号背后是一个时代对正义的渴望和对沉默的恐惧。当法律无法伸张正义，人们就会为魔鬼戴上侠客的面具。但如果是你，你更愿意把它当成是一个英雄，还是一个失败的正义执行者？感谢收看本期视频，我们下期视频见。